平常都看不见，在火车上碰见了，这是多少年没见了呀、哎、你看你都老成这样了哈，是你也不年轻了，我都21了。哎呀行了，咱俩同岁你还不记得啊？同岁我怎么记得你蹲过班比我大似的、啊哎、对，一年级，挺好的吧？挺好挺好挺好。哎呀还这样还烫着头呢。哎，打小不就这样吗？那会儿一年级就烫着头，老师没少说你啊。哎呀呀，这是出门啊，刚回来啊。我是到外边办点事儿。你瞧这大年根底下火车上都没人了啊，就咱俩了，开车的都不在了。怎么走啊这车？有司机在前面开着呢。就是呵，太清静，咱俩这是包了场了。哎呀，这火车上好像没几个人了吧。挺好挺好，咱哥俩难得清闲。哎，有四句诗说咱们这个状况。怎么说？你给说说啊。我给说说，你想的四句诗让我给说说。我就想有这么一茬，让我说诗我说不上来。哪天咱们再想吧。行行行行行行啊。哎呦，这在车上，餐车也没人了。这你说咱哎，咱俩喝点啊，喝点倒是行，没菜呀。他要菜干嘛呀？啊，真正喝酒的人没有吃菜的。那倒也是，是吧？酒我这儿有，我没带着。我带着呢，得亏我没带着。有吗？你瞧瞧，哎呦，好酒啊！那是我能喝次酒，我带回去吧。啊，那别没听说过。你还那样啊？你到底能喝不能喝？真酒，可喝惯了假酒了是怎么的？真酒谁喝得惯呢？可不是真酒吗？我说要不咱别喝了行吗？来来来来来来啊！真喝来！来，寡酒难饮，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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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是你的。哎，来，哗，这我的。从这声听出来是寡酒了。哎呀，来吧，啊，咱先喝。